外确诊数持续攀升，加上要防堵变种病毒影响台湾，业界开始讨论，居家隔离者14天期满后，要在普筛持阴性证明之后才能出关。英国的这个变种的病毒啊，大家都非常的害怕。那因为它的传染力啊，比之前多增加了70%，双采阴就是提高我们的防疫规格啊。所以也算是一种超前部署。从12月起，入境旅客要拿登机前3个工作天的检测报告，确定是阴性才能登机。入境后也要再量体温，要是额温超过37.5度，就会立刻送医检测。如果体温正常，则需要居家隔离检疫14天，还要自主健康管理7天，避免出门。现在为了防堵疫情，业界有人讨论是否要再加一道关卡，隔离完14天要再检测，确定是阴性才能正式出关。我们现在政策当然是没改变，因为我们的居家检疫，这样做的确实的话，那确实在中间有症状来检查，这样会比较准确。那相对在没有症状检查，它准确度比较低。境外移入的，那如果说你不去提高防范的话，那万一产生破口的话，那确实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啊。所以我相信指挥中心呢，它会综合各种情况，各国的一个疫情是不是真正的升温到我们必须要再提升，再超前部署。除了隔离结束裁剪，也有医师谈入境普筛可能性。指挥中心则强调，要防堵疫情，最重要的是彻底做好居家检疫，暂时不考虑普筛或者入境普筛。三立新闻洪大丰、周宁台北报道。